看那巨鲸跃出水面，再优雅潜入深海。它是大自然的诗篇，每一次呼吸都充满力量与和谐。如同鲸鱼与海洋共生，我们的心灵也需回归自然，感受这份宁静，让身心获得疗愈。保护它们，即是守护我们内心的平静。自由的身体，流动的能量，舞蹈是疗愈，也是最真实的表达。在每一次呼吸，每一个步伐之中，藏着我们探索自我的旅程。这不只是舞蹈，而是一场灵魂的展开。